你看看这么点的小海星啊，估计还没满月吧。呵呵，太可爱了，这个不要。哎呀，这怎么还粘上了呢？我不要你啊，快走吧，藏好。这么大的海葵你们见过吗？挖出来吧。哎呀，又挖断了，我就从来没挖完整过。呵呵，还是挺大的。哎，我弹你脑瓜崩，现在是不是嗡嗡的？呵呵，看样子是弹晕了。呵，收了，带走。看到眼睛了吗？哎呦，就你啊，就你自己吗？看来是一个人啊，收了它。这个还是个二母蟹，挺肥的。这个破袋子里面啊，又发现了一只，这只是个赤眼红啊，身上麻麻赖赖的。这个大，看到没？慢点。我去，漂亮！喂，坏了！完了，找不到了。晚上啊，得仔细寻找，其实还是很多收获的。看到了吧？这底下还有一个，看都不大。这儿还有一个，这条鱼叫六角飞鱼，听说可以借助海浪的力量，在空中自由的飞翔。